那么今天呢，就想要为大家介绍外卖网站 Home Taste 里面的五间美食店。MCO 之后呢，就出现了很多家庭厨师。那么 Home Taste 呢，就是聚集了众多家庭厨师的一个网站。等下再教大家怎么 order， 我们先试吃美食。我们第一间试吃的是来自 The Kitchen 的美食，他们是主打上班族的午餐便当。讲究的是 CP 值，用便宜的价格吃到好吃又大份的食物。他们每天都会有两种不同的菜单让你选择，让你一个星期都能吃到不同的食物。今天我们首先要试吃的是他们的招牌咖喱饭。他们的咖喱呢不会太辣，而且饭呢粒粒分明，还带一点香味，蛮好吃的。然后我们也点了他们的南非葡式烤鸡腿来试试，他们选用了新鲜的鸡肉，腌制了整整一天之后，再配上南非特产辣椒酱 Peri Peri， 用葡萄牙烧烤的方式来烤整个鸡腿。所以他们的鸡腿呢，吃起来外焦内嫩，而且我发现哦，他们每一份食物里面呢，除了主食，还会附上配菜，真的很值得。接下来要试吃的这一间呢，是专卖经典私房菜的安迪烙。这个家庭厨师的菜单会比较不同，他的套餐呢都会有三种菜，分别为一种肉类、一样菜、一个手工点心、鸡蛋或者是豆腐，而且每个星期也会赠送一次老火汤。首先我们来试吃的是安迪烙的白兰氏鸡精蒸鸡腿，因为它是用鸡精、红枣还有枸杞烹制而成的，所以呢它有助于消除疲劳、提神醒脑，还有提高免疫力。它的鸡肉真的非常嫩滑，我轻轻一撕呢，它就和骨头分开了。接着它的酸甜手工猪肉球也蛮好吃的，纯手工制作的猪肉球非常有弹性，搭配上特殊的酱汁和各种配菜，口感非常丰富。接下来要介绍这间 Deep Deep， 最出名的是他们的酱汁，他们有卖各式各样的套餐组合，每一个配上他们自豪的酱汁。首先我们要来吃的是他们最畅销的咸蛋炸鸡扒，他们的咸蛋是利用传统的腌制法亲自制作的，所以调制出来的咸蛋超香，配上炸得非常酥脆的黄金炸鸡扒，简直是绝配。接下来你一定要尝试他们的招牌青咖喱酱汁，听说这个青咖喱酱是厨师失败了无数次后才成功制作的独门秘方。他们的 green curry 呢是带一点甜，而且还有点椰香味。接着和大家介绍 Home Taste 上面的一间泰国美食店 Nana's Thai Kitchen， 听说它的食物都会有点辣，我们试试看有多辣。第一样要试吃的是 green curry pork， 青咖喱酱汁是 Nana 用从泰国直接运过来的香料烹制而成的，所以味道很浓郁也很香。他们的 green curry 呢非常的浓郁，除了带一点甜之外呢，还有一点香香辣辣的。第二样要试吃的是 minced pork basil fried rice，他们的炒饭同样非常好吃，而且隐约还可以嗅得到辣椒的香气。最后和大家推荐一间在 Home Taste 上的客家美食店美客家。说到客家餐，不能不提的就是擂茶。擂茶是客家人著名的传统料理，通常是利用各种新鲜蔬菜、茶叶、虾米、蒜米等等各种配料烹制而成的。擂茶吃起来很清甜，而且每一口都能吃到扎实又饱满的蔬菜和配料，真的超过瘾。擂茶除了好吃，还具有丰富的营养，对身体非常好哦。而且它的白饭并不是普通的白饭，而是加入蒜米一起入锅炒过的，所以会有阵阵的蒜香味。配上擂茶之后呢，口感变得更加丰富。接下来让我简单的教一下大家要怎样在 Home Taste 上 order 食物。首先我们可以先 search Home Taste， 然后你就可以选择你想要的店家，点击 View Menu 之后就可以选择你想要的食物， Add to Cart， 选择你想要配送的日期时间， Add to Cart 就可以啦。最后再分享个好消息给大家，就是从11月11号开始到11月30号，他们将会推出特别折扣，只要消费满100令吉，就能获得11令吉11仙的折扣哦。
因为疫情的关系呢，实在大马会先为大家推荐各种好吃的外卖美食。等疫情好转之后呢，我们会再次出发探访各个美食店，为大家介绍更多的美食。所以记得要 like 和 follow 我们的 Facebook page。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